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大家继续收看我们品观点胡说八道的节目，我是节目主持人胡文琪。我们今天非常的开心，也非常荣幸能够邀请到我们第十七届台北市国小学生家长联合会的总会长，也就是我们现任台北市中正国中学生家长会的会长刘义宽，我们的刘大哥刘会长。谢谢刘大哥。刘大哥要不要稍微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是刘义宽，那目前是中正国中的会长。会长，对对对，那我去年是国小联合会的总会长。就我知道，今天录影之前，您也是在我们的学校门口，还有在学校，是，以你在现场看到哈。当然，我们一直在讲说啊，这次的防疫物资，不管是耳温枪是，就是这些东西，防疫酒精到底充不充分，这第一个小问题。Okay.防疫物资其实是从三个礼拜前到现在一个比较麻烦的事情哦，因为我们一开始在还没有讨论到要延长我们的寒假的时候，对，其实我们去调度了很多的物资，那时候就很困难了。对对对，那一直到现在其实更困难，是因为大家发现到这件事情需要去重视，所以开始抢购耳温枪。如果说我之前的耳温或耳温都是正常，可是我在学校，不管你们讲的前中后，现在突然发生有一例真的发烧了，是。那现在这个部分学校的应对的就是相对应的一个危机处理是？ Okay. 这其实一样会有标准的流程，对。那当然教育局有它的规定了，但是学校都会稍微去把它再做加强，有的学校是一天三次，对，那比较多的学校是一天两次，早上进学校一次，对，虽然校门口可能量体温，但是进到班上还会量，有的是这样子。那有的是说，因为像现在有一个政策，就是说，如果学生在家里出发前有去量过，然后把它记录到我们的联络部，这其实我们就有点类似视为快速通关的概念。就是到了校门口就会两个通道，一个通道是没有量体温的，一个通道是已经在家量体温的，然后我们就走在家量体温的通道进到班上，在八点左右，然后呢会透过干部再去帮大家量一次。那这个部分你们怎么样去，就是家长之间有没有讨论到说，对于这个无症状感染的这个状况下，你们大概的应对，就是小朋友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你们有另外其他的就是危机的一个应对的方式吗？从学校角度，当然就像刚提到的，他会定期去量体温嘛。那量了体温，我们会有一个叫隔离教室或者隔离区。有的学校是用空闲教室，那有的学校是搭一个帐篷。以中正国中哈，以您当会长领导的这个团队哈，对于学校现在的所谓的一个防疫措施的 SOP，可不可以大概稍微简略的跟我们介绍一下 ？OK， 像从我们早上进学校。就像刚刚提到的要量耳温，然后进到班级还要再量一次。这里我插播，好，量耳温第一关，我家长都已经带人到学校，就一量不及格，当下怎么办？当下就是请他回去，还没有，要做第二关，因为耳温枪其实会有点点误差，所以我们还会透过耳温枪。哦，先耳温枪再耳温枪，对，两个都 double confirm， 确定是有温度偏高。当然我们就会请家长带回去。那如果在这个之后进去的时候，就是接下来就顺利的进到学校了嘛，现在老师跟学生你们有没有讲说怎么样去要求老师怎么去跟学生做一些防疫的宣导，就以中正国中为例咧。这一定有，比如说像最基本的勤洗手这件事情，这是最重要的。对，那所以我们也募集了很多的肥皂，那包含酒精，对，消毒嘛，这是人体用的。那像可能可以用在手上了，像还有那个次氯酸水，对这件事情，其实学校也去募集了非常多的次氯酸水放在学校，这都是学校他去准备的。那万一真的停课的话，老师跟家长，你们现在有没有对这个方面也做了一些因应的一个沙盘推演？现在的政策就是一个班级只要一个确诊，一个班就得停课。那一个学校只要两个确诊，全校停课。教育局这边有要求学校要能够在周末或者课余时间去补课。比如说我这班停课了，就是、万一发生的时候，还是有一个，还是有一些配套措施。只是说这个配套措施可能还得研究怎么做会更好，因为国中生嘛，其实很多都在补习。那对，那我要在周末去补课，我就没办法去补习。哦，这件事情其实就是，这又是另外一个衍生的问题。对，从家长的角度，那另外因为现在九年级了，面临到会考。哦，包含你说远距教育，哦，对对，等于说我会一个延一个就对了。对对对，那当然，其实学校也会推广一件事，就是说，因为教育局现在有一个叫做就是有一个线上学习的一个平台。哦，线上学习。对，就是我们可以登录到这个线上学习的平台，然后去做什么？去做一个视讯的教学。没错。当然，这只是一个补救方式啦。了解。其实我们沟通过学校不容易有一个老师专门为了某一个班来特别，对，因为时间的问题，对，因为我们国中其实从
第一节到第九节，如果以九年级为例，对，一到九节其实都是满的，然后再来就晚上了。对，那晚上又有晚自习，所以其实时间要排真的是不容易。以你今天看到的所有的状况，所有的人都非常的一个兢兢业业。那你对于现在的开学有没有什么希望？说对政府或是对学校有一些呼吁，或是说你有没有些善意的提醒？我们希望物资的部分能够提供给学校更多。那我们希望说，就是从政府的角度，希望能够提供更多这种像口罩最基本的物资给学校。对，来做一个使用，所以家长的心思有点浮了。对，那还是有一点。对对对，只要有可能5% 的家长比较浮，他就可能就会影响到大多数。所以我也希望说，家长们可以就是自己做好防护之后，其实就可以稍微放心一点。好，所以我想呼吁的部分就是说，其实大家可以不用太担心学校，因为校长是最担心的。就是尽量的配合我们学校的政策，然后自己家长的部分在家里的一个管控，对自己小朋友。就是自己多多的照顾，然后自己多多的只能自己多多准备物资啦。我想目前为止只能这样子。是，今天非常开心能够请到我们刘会长为我们分享今天开学的首日所遇到的一个状况跟他们的期许哈。当然再一次的强调，防疫无国界，我们这一次的防疫，我们希望大家都一起来。是，那我们今天非常的开心，邀请到我们刘会长，希望我们下次还能够继续的跟刘会长请教。Okay. 今天我们的品观点节目就到这边告一个段落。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